郑重宣布，下一场公演，一代、二代的姐姐代表团将回归舞台，向各队进行试炼挑战。好玩了，把李斯丹妮给我搞回来。第一季、第二季来了，什么？谁来了 ？First season， 我们来看一下试炼挑战队的成员们，一起看着，回家。乘风助力，踏浪归来，他们是一代成员李斯丹妮，实力双开，可遇可散。梦佳，帅气潇洒，直跨空间。柔智美，武汉生风。二代成员祖祖儿，无形标杆，港乐荣耀。唱将，我们江映蓉，热情似火，狂野歌者。我管你的感受。哇，六个人组成一个队，不会吧？不可能，他们这么强。鬼物会来了，已经不知道你个衰妹啊，收得咁埋。金姐刚才看到第一季的画面就已经绷不住，是泪奔了。也没有什么内心活动，就是挺直接的那种感受。我们是战斗过的，知道一的姐姐都什么样。我觉得他们已经天花板级的了，有他们三个就敢吹下牛说要完爆舞台。我在想我配不配得上他们，跟不跟得上他们的节奏。金姐是很少会这样是泪奔的啊。是的，她真的，她我说你开心了吗？她开心吧。娜姐看到二代团的感觉很悠闲自在的了。对啊，这是最基本的一个心情啊。对，我能省事儿了。好的，接下来